八月八日是佟丽娅的生日，陈思诚晒出佟丽娅抱着孩子弹钢琴的照片，拍完朵朵妈生日快乐，青春永驻。以前的每个八月八号，陈思诚都会为佟丽娅送上生日祝福，只是这次称呼改了，从老婆的亲昵称呼到现在的朵朵妈，祝福两人各自安好。佟丽娅晒出生日写真，便配文按时长大。照片中，佟丽娅一身白色休闲穿搭，高马尾十分简约利落，却又透露着干净少女的气息。她伸手放置墙壁，对镜甜笑，皮肤细腻紧致，整体看起来清爽中又带着一点成熟。佟丽娅本身就很好看，气质也很好，她身穿白色 T 恤短裤套装加高马尾，带着亮晶晶的辫绳和同款耳饰，少女感十足。无论正脸还是侧脸都非常漂亮，虽然又长了一岁，但佟丽娅看起来却似又年轻了一岁，也太美了吧。喜欢就订阅呗。